位于烟台市中心的南山公园是烟台市民休闲的好去处，一到周末这里就聚集了很多游人。这是什么东西？这是龙锅底。我也不知道它是什么。哎，师傅你好。哎，你好。你好，您是在画糖画的？对对对对对。啊，我们拍一下行吗？我们电视台的。啊，可以呀、啊，拍一下。你也上一下镜。哈哈。您现在打算画什么呀？一个蝴蝶，一个蛇，这面的小朋友。给这两个小朋友。哎。啊，您这儿也插了三个了。啊，对，这是刚攒的。啊，您画的还挺漂亮的这些。哎，还行吧。蝴蝶，这兔子，这个是什么呀？那个是爱心。哦。那您画这画了多久啊？画了十年了。十年，这难画吗？这个？刚开始的时候很难画，嗯，就是但是熟能生巧吧，做的时间长了也就自然了。是吧？那您画一个我们看看。哎，好嘞。糖画是以熬好的糖浆为材料来作画，糖画艺人用勺子当作画笔，在大理石板上浇上糖漆。粘稠的糖漆能够形成线条，在艺人精确的控制下，就变成了漂亮的图案。整个过程一气呵成，手法利落。哎，老板，那我尝试一下行吗？我来试一试看，您教教我。可以呀、啊。可以吗？那您想画什么呀？您这儿有什么简单的？那就画这个爱心吧。爱心是吗？我看这个也不太简单。啊，这个年头刚刚好是吧？想半勺，这么多够吗？勺子旁边刮一刮。明白了，明白了。啊，好，那我就开始了。啊。中间粗点啊。这算够粗吗？好嘞。嗯，哎，好，好，绕圆圈儿。哎，这怎么没糖了？到头，嗯，正好到头行。好，接着再填充。啊，这就可以了。这形状还行吗？这形状还不错。接下来就要画比这细是吧？对，接下来呢，往下倒的时候，就最开始第一笔，然后倒下去再拉起来。好，所以哎，够细了哈。啊，对，比刚才细了。很细。啊。哎，有点乱了。您是这样螺旋行吗？嗯。哎。哎，这怎么不听我指挥啊？哎，糖画的绘画过程中，艺人要一直掌握糖漆的粘稠度和浇糖的手法，否则就不能精确地控制线条的位置和粗细。这是长期的练习才能形成一种直觉，并且画糖画基本上要一次成型，因为很快凝固的糖漆无法做大的修改。初次尝试的记者无法立刻掌握，画出的线条就显得混乱没有层次。为了表现各种效果，糖画的作画手法也有很多种，下笔、勾线、收笔都有讲究。看似简单的糖画其实包含了不少技术，但是作为中国的一种非物质文化遗产，糖画也像很多老手艺一样逐渐没落，街头的糖画艺人越来越少了。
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我爱发明。今天我们演播室请来的嘉宾呢，还是我们的老朋友彭老师，欢迎彭老师参与今天的节目哈。刚才那段影片我相信也勾起您儿时的回忆，确实像中国的糖画哈和像面人啊这些等等都是属于非物质文化遗产了，但是现在我们会发现这样的手艺人是越来越少，可能一方面学习的成本和他这个真的能够卖糖画能挣到的收入是不平衡的，另外呢而且还花很多的时间。那就在想哈，如果说有一种机器能帮助我们来做糖画，可以批量的生产的话，是不是也有助于糖画的推广呢？那今天呢我们有一个发明，他就突发奇想，他要发明一台智能糖画机。我们进入今天的节目内容。发明人江吉勇，发明项目智能糖画机。小时候就见过这种糖画，对，对对对对，我觉得非常的漂亮。然后长大以后呢，就是说去公园还是见到这种糖画，但我觉得没有任何的改变，就是还是那种纯手工的，而且还是那基本上是十二生肖那一套。反正我觉得这种民间的绝活、民间的艺术，反正我就觉得很奇怪，就不能变化一下吗？有了制作糖画机的念头，江吉勇开始着手落实。可是他所从事的职业是教师，并且是文学老师，大学专业是古典文学，对于糖画和机械制造领域他都算是门外汉。但江吉勇并没有担心太多，他骨子里不是个因循守旧的人，对于别人来说的条条框框他并不在乎。偶然的机会，江吉勇注意到了一种工业机器——雕刻机。通过和工程师朋友的讨论，他们认为雕刻机器也许能够改造成画糖画的机器。哎，您来看，这就是我们的工作室。哎，您这个环境还挺特别的，江先生。啊。一半厨房，对，就因为您这个是跟吃的有关系，需要用到一些厨房的设备，对，然后这个就应该是糖画机，对，这是糖画机，外观还是方方正正一个机器啊，嗯，那个设计挺简洁，我觉得看起来是看不出来什么门道的，嗯，看不出来，就是说看外表挺简单，对，就是一个完全是一个机器，挺复杂的其实，是吗？嗯。那您这个机器是用哪一部分来画糖画呢？啊，就是这个叫熔糖器。它这个就是这个圆形的罐子。哎，对，这个圆形的罐。熔糖器。你看那个手工艺人，然后他是不是画画的时候有一个就是说小锅？铜的小锅，它起到一个把那个糖片然后融化成液体的这么一个小锅。然后呢，我们这个呢，就是说自动加热、电加热的。所以说它起到一个那个小锅的作用。另外呢，糖画艺人他还拿了个小勺，然后把那个糖液，然后就是以勺为笔。那么作为咱这个来说，它下面是有氧的，那么融化有氧。哎，对，你看。是不是还留着这个桌形？你看，这点还留着一点糖，哎，就这个，感觉就像一个笔的笔头，哎，一个笔头。等它融化完了以后呢，这个糖就可以自动从这里下来了，就从这个小孔流下来。哎，对对，留在这个上面吗？哎，留在这个铝板上。这个等于是画板。哎，这个等于是画板。熔糖器模拟了糖画艺人的锅和勺，但是糖画艺人画画的过程要怎么实现呢？在熔糖器的上面连接着运动模块。它能够根据程序的指定，让熔糖器按照各种路线走动，实现了糖画艺人手的动作。这其实就是利用雕刻机的运动模块制造的。这些装置结合在一起，就能够基本实现画糖画的过程了。但是它的绘画效果究竟怎么样呢？行，那要不咱们来试一下。哎，可以啊，我们来画一点简单的东西。好，那我先把它打开哈。我们就要不然我们就从特别简单的几何图案画起，看能不能画。可以。我想咱们就画一个正方形，一个三角形，一个圆形，看看这些简单的几何图案它能不能画出来。嗯，应该没问题的。把糖片加入熔糖器后，糖画机要经过十来分钟的预热，让固体的糖变成浓稠适合的液体。然后先把它拿起来。你拿的这个是什么？这是堵糖的。
就是用这根小棍堵到下面那个。对。哎，我看到糖稀已经流下来了。嗯，对。嗯。哎，这怎么停了？嗯，这个应该是出现了丢步的现象。丢步。嗯。就是它这个步骤没有按我们理想的那样走。对，没按照我们理想那么走，就是说停还是不是非常稳定的。丢步主要是就是说它让它驱动它走的时候啊，我们用的是那种皮带，那种皮轮的那种装置，所以说有些时候确实容易造成丢步的现象。啊，就皮带不会那么精确。对，不是很精确。谈话机一开始就出师不利，由于运动模块由皮带带动，没法达到100%的精准，有时就会出现这样丢步的现象。看来机器的运行还不算稳定。我再来给你做一个哈，咱做一个其他情况。好，由于几何图形是对称图形，它们的起点和终点都重叠在同一位置，因此会多流出一块糖。看起来还行。嗯，有点椭圆。不是，设计图案呢，其实它是个正圆。嗯。这个还是出现了丢步的现象。是吗？对。如果说一点步不丢的话呢，它应该是个非常圆的。你看到现在为止是一个椭圆的。哦，对，就是个椭圆。对，变成一个鸡蛋。对。三角形和圆形的糖化就成功了许多。圆形虽然有点变形，但是弧线化的非常流畅，形状也很饱满，这样的线条人手是不容易画出来的。而三角形就更加完美，除了笔直的线条，每一个角都画出了尖角的效果，大小也都一样。看来经过运转，糖化机也逐渐稳定了。哎，我们刚才看到真的是能够流出糖浆来哈。要知道这个智能糖化机的这个作画的工作原理，我们要请彭老师现场也给我们来做一幅糖画，当然这个糖是用盐代替的哈。啊，在这儿呢，我们先来说一说它使用的这个雕刻机的原理。好，在这儿我做了这么一个架子，这个架子就是等于是两副轨道，你看这是一副，这是一副。对。那我在轨道上呢就要放车，我们放的是轮儿，你看看。纵向和横向两个方向走。对，实际上它就建立起了直角坐标系，我们可以利用这个装置画一张简单的画。好，我把它放在一张黑纸板上，盐倒在漏斗里。好，这回都是走的直线，画的几何图形，能不能走小曲线呢？就是弧形的或者圆形的也能画出来。我们再来试一下。好，你把盐倒进去。哎，还真是挺圆的耶。哎，这回画的比刚才还好。对，如果说我们控制不好，比如说到这儿它卡住了，那么这种情况可能就会出现那儿积累糖比较多的，或者它突然一运动，那么运动速度比较大，撒下来糖又不多，这儿就可能出现断笔的情况。嗯，那么我们的发明人会不会做一些改善呢？接着往下看。糖化机的丢步现象让江吉勇和他的研发团队陷入烦恼。他们重新研究了雕刻机的结构，发现用齿轮代替皮带能够比较精准地控制运动模块，这下就能大大改善丢步的现象，画出线条复杂的糖化了。记者再次来到江吉勇的工作室拜访，看看改造过的糖化机性能究竟有多大的提高？这是全金属的，全是焊接的，而且呢，就是说没有框架，这样的稳定性，一体的，稳定性大幅度提升。
哎，您这次不需要拿那个小棍儿来堵一下吗？那不需要。上次是手工拿那个小棍儿是吧？对啊。这次已经换成电磁装置，电磁阀了。就是您刚才按一下这个，然后它就堵了，是吗？对。我只要一摁，它啪，它自动就起来了。啊，我只要再一摁，啪，自动就堵上了。糖化的线条宽度只有大约3毫米，机器运行的晃动会影响绘画效果。一体化的机身减弱了运动模块的晃动，使画出的线条更稳更准确。我们现在看这个，几乎有10个画瓣，然后这10个画瓣差不多大小都一样，然后形状也都一样，都保持一致，挺好的，说明您这台机器还是比上代有了很大的进步。对，它的稳定，它的稳定度增强了以后呢，那么它的复杂程度就可以增强。越复杂的糖画相对来说它具有的视觉冲击力就越好一些。看来依靠齿轮运动模块的控制的确有了很大的提高，糖画机对于画糖画已经能够胜任了。那么咱们就来一次验证，把第二代糖画机画出的图案拿到外面展示一下，看看能够得到什么反应。糖画机做出的卡通图案小朋友爱不释手，成年人却更喜欢手绘糖画。糖画机器要怎么应对？请继续收看《外发明一笔成画》。记者和工作人员来到了烟台市的一所幼儿园，找来了15位大班的小朋友。那你们知道什么是糖画吗？就是画个圆圈。画个圆圈不是画个圆圈。画一个长方形。画一个长方形也没那么简单。画个三角形。不是。没有。你见过糖画是吧？没有。我可没见过。你当时见过什么样的糖画？我也没见过。我也是。你没见过，他见过啊，你们让他告诉你们。你见过什么样的糖画？我见过龙。龙的。还有呢？还有马。好看不好看？好看是吧？那个机器里面放有糖，然后待会儿呢，这个机器就会画出来一幅一幅的糖画，它什么画都能画。所以说待会儿呢，就会画一些你们喜欢的卡通图案，看看能不能猜出来。如果猜出来的话，那个糖画就送给你，好不好？好。这些小朋友平时最爱看卡通，因此工作人员准备了10个有名的卡通图案，让机器来画，看看能不能画像，让小朋友一下认出来。卡通图案都是动物或人物的形象，跟之前的几何图案相比难度大了不少，需要画出鼻子、眼睛等五官细节，而且糖画机是用线条来表现形象，没有了卡通的颜色和明暗，这样能够描绘出逼真的卡通图案吗？从没见过糖画的小朋友们又能够顺利认出图案吗？我的好关键，这肯定是小孩，小鸟，小孩，小孩，是小孩，小孩，孙悟空，奥特曼，是孙悟空，是宝宝，海绵宝宝是方的，这是圆的。金刚石头，好厉害呀！好厉害呀！我看这个地球太厉害了，小地方。看你们谁能猜得对啊！我觉得这像一个小叮当。小叮当。我也感觉到一下。你觉得哪里像小叮当？这个地方。
哪个地方？脸。眼睛。脸。小叮当不是有个口袋吗？在这儿。口袋地这儿。这个是口袋。这不是嘴巴吗？它是嘴巴，是眼睛，鼻子，是鼻子。行，那你们都猜小叮当。好，我现在公布正确答案哈，这个就是哆啦 A 梦机器猫。哦，都猜对了。那我应该送给谁啊？我。谁先猜对的？谁先猜对的？谁第一个猜对的？谁第一个猜对的？我。第一个猜对的。你第一个猜对的。行，那我就送给你吧，好吧？你刚才看那画画过程好玩不好玩？好玩。好玩是吗？喜欢这个吗？喜欢。好。机器猫的图案主要由圆形组成，画起来相对比较简单，而且圆形也是糖画机最擅长的，因此机器猫的样子非常标准。再加上这个卡通形象非常有名，大人小孩都认识，小朋友一下就认了出来。那么再让糖画机画两个不规则的图案，看看它能不能画像。这次的图案是动物形象，不再是圆形那么简单，而且还穿着衣服，戴着配饰，复杂程度更高。记者打算一次画两个图案，看看这两个图案能不能都被小朋友辨认出来。这两个，我猜的，这谁呀？这谁呀？我猜的，我猜的。然后两个，什么东西？还有眼睛，还有鼻子，还有尾巴呀，还有尾巴。哎，红太狼有尾巴吗？有，红太狼有尾巴。哎，这个怎么没尾巴？对，尾巴在后面吧。尾巴在后面。红太狼给的。给啥？灰太狼和红太狼虽然形状不规则，但是小朋友一下就辨认了出来，而且是依据了他们的细节配饰。糖画机用线条来表现细节，也能准确无误。不光是鼻子、眼睛、耳朵这样的五官，甚至包括皇冠都能绘画清楚。接着糖画机又一连画了线条结构更加复杂的巴拉巴拉小魔仙、蓝精灵、唐老鸭等图案，小朋友都立刻辨认了出来。很快糖画机准备的图案全部都画完了。喜欢吗？这个好，都拿到糖画了吧？都拿到了吧？来看看啊，拿到了。怎么样，觉得糖画好不好？好。画的像不像？你们喜欢糖画吗？喜欢。糖画机画出的卡通图案非常形象，赢得了小朋友的喜爱。但是他是否能够获得见多识广的成年人的肯定呢？记者决定来一次比赛，让糖画艺人和糖画机同时画糖画，看看谁能赢得更多路人的支持。随着比赛双方开始作画，公园里的游客也逐渐被吸引了过来。但是明显大家对于糖画艺人的手工糖画更感兴趣。先看糖画的朋友啊，我们现在正在录一个那个电视节目，就是要拍摄这个手工艺人和咱们这个机器的一个比赛，然后你们现在也看了半天了。如果喜欢这个糖画艺人的话，就站在这个糖画艺人后面；如果喜欢咱们这个机器这边画的这些图案的话，就站在这边。猜对那个人多的那边的话，送糖画给你们。经过了第一轮的初选，
糖化艺人获得了20人的支持，而糖化机只得到了5票。我感觉就是如果是现场做的话，可以看到它整个做的过程。我感觉那个糖画的意义就是感受它现场这个氛围。工艺就应该手工来做的啊，还是觉得手工对传统比较好。机器做的也非常好，但是还是少一点这个传统味儿、民族味儿。包括线条来说很流畅，比人工来说确实要好一些。好，手工的话以前就见过，觉得没有什么那个新颖，这样的话又头一次见，感觉就是卡通形象画得还特别像，觉得挺好的。看来在多数人的观念里，糖画这种传统民俗还是要由艺人来绘制才有它的风味。糖画机画的卡通图案跟他们的观念不符。大家投票了，各位朋友啊，我们接下来就进行一个最终的决赛。我们这个有3幅指定的图案，然后让两边各画一下，然后画完之后呢，你们根据这3幅图案最后再投一次票，看看你们会不会改变心意换到对方那边。这次比赛的图案是传统的蝴蝶、燕子和鲤鱼。我们请到的糖画艺人有10年的糖画功底，这3幅图案更是他经常画的题材，画起来是得心应手。而糖画机画的蝴蝶则线条更大更流畅。这个人做的很好，就是你觉得有中国这种特色吗？是，真的是中国的特色。接着是燕子，燕子是糖画机的代表作，整个图案依然是用线条来组成的，但是却复杂了很多。糖画艺人这一次却采用了不同的手法，不再用线条来表现，而是用糖片交出燕子的主体，有虚有实，更加生动，而且还画了2只燕子，寓意成双成对，真不愧是糖画高手。最后要画的鲤鱼难度最大，糖画艺人先浇半勺糖，用刀把它挂成一层薄薄的糖片，然后在上面作画，这样一来画鱼鳞就容易固定在一起，图案看起来也会更有层次。如此复杂的鲤鱼依然一气呵成，而且华丽的效果超出了所有人的想象。另一边的糖画机只能画线条，无法做出糖片，要想赢过糖画艺人，只能画更复杂的线条结构。正在这时，糖画机好像也出了问题。不是很正常，不是很正常，因为它跟之前画的不一样。是吗？跟之前那个鱼画的不一样。啊。这鱼感觉少些步骤。少些步骤。少很多步骤。有点丢步。啊，包括这一块哈，包括前面这一块。嗯。啊，把它本来是能整体上连起来的，好像是刚才发生在之前的现象丢步那现象。还是发现丢步。哎，还是发现。那你现在能手工再弥补一下吗？这个的话。嗯，能想办法，想想办法把它给弄好。好嘞，好嘞。在紧要关头，第二代糖画机又出现了丢布的现象，工作人员只好用手加以修补，但是由于缺少太多，想要完美弥补也很困难，最终的成品无法表现出当初设计好的鲤鱼图案。由于线条复杂，不完整的图案甚至很难看出是一条鲤鱼，这样能够征服现场观众吗？我们就开始投票，投票的话我们就是以糖作为咱们的票啊，一人分一颗糖，如果你们喜欢哪一边画的呢，就把这个糖投到前面这个小篮子里面就行了，好不好？好。这是不想吃的啊，听见没有？刚刚那边碰到那个，叔叔，你这儿来这边。拿几块？拿一块。
边这个谈话记忆这边呢，还有人头吗？果然不出所料，谈话一人赢得了压倒性的胜利，但还是有几票投给了谈话机。我们来听听现场观众的说法。就你看他这个线条哈，他这个有粗有细，那个那边就是一个线条下来的。您刚才也投了，我问您一下，您是投了这边是吗？嗯。为什么？我就看这边做的逼真一点吧，该有实的地方有实的地方，那边全是轮廓，但是蝴蝶来看的话应该是那个能好看一点。虽然那边机械做的吧也挺好，但是我觉得它就比较机械一点，不如这边的就是细腻。那么投给谈话机的又是什么理由呢？你觉得这句话效果怎么样？这句话的情量意思人为什么它是一致的，这个念我们它这个手它都是有腿的有马的，特别机器这边操作简单。操作简单，对，您是比较在乎操作吗？就自己不会弄肯定用机器比较方便呀。你觉得这个结果你怎么想？其实等那个鲤鱼画出来的时候我就差不多意料的结果了。为什么呢？因为你看它这三幅图啊，整体的一个协调性啊，哦，它美观度啊，它就跟那边的它就不是很协调。而观众一看呢，是三幅图同时看，三幅图同时看，一同时看的话，咱有一个失败的作品，从视觉效果来看起来，咱就不如人家了。比赛中，谈话机还是出现了丢布的现象，就是因为雕刻机自身的程序与画谈话的路线不匹配，控制程序一旦无法实现，就会出现丢布的现象。因此研发团队花了很大精力研发了针对谈话的控制面板和程序。现在新一代的谈话机使用了全新的控制面板，画复杂谈话的能力进一步提高。我们就再来画一画鲤鱼，看看能画出什么样的效果。除了控制面板，堵膛杆也由半自动改成全自动，全部的操作流程只有选择图案，实现了作画过程智能化。我已经看出来这个鱼的形状了，看出鱼尾巴来了是吧？挺复杂的这个。这个鲤鱼等于也放大了，比之前那个第二代机器画鲤鱼要大一些。对，应该是第二代鲤鱼的1.5倍了。这个鲤鱼真的是比上次画的好很多。大气。对。然后这个线条感觉整体上来看，这个线条的粗细那种比例啊，什么都比较一致。非常匀称啊。而且鱼也没有什么变形。这次画出的鲤鱼不但外观完整了，而且转角的数目非常多。但是结构却很分明，鱼鳍、鱼嘴和眼睛都显得很清楚，这全靠新的控制程序才能完成绘制。但是谈话机依然只能画线条，工作人员认为通过绘制复杂线条可以加强谈话的精致度，弥补层次上的不足。而且程序控制下画出来的图案能够像打印那样精准，如果是画有名的形象，能比人工更像，更容易辨认。那么咱们就再来跟谈话艺人比一比，看看新一代的谈话机能不能达到人的水平。这次我们选择的地点是烟台最热闹的商业街区，但是不巧天公不作美，比赛的当天下起了小雨，工作人员只能搭起遮雨棚在下面进行比赛。但是下雨天湿气严重，糖具有吸湿的特性，糖画一旦受潮就不易成型。面对这样的情况，比赛能够顺利进行吗？糖画的准备工作已经做好了，
记者和工作人员又邀请了逛街的市民来当比赛评委。虽然下着雨，但是糖画还是吸引了不少参观者。很快，现场已经聚集了20多人，比赛这就开始。我们这次一共设定了3轮比赛，看看3场下来，机器和艺人谁能赢得胜利。我们接着就要进行我们的一次那个画糖画的比赛。咱们这次比赛呢，就是设定一个主题，然后希望你们双方都照这个主题来画。我们选择的这个主题呢，是中国的一个传统的图案，叫做无锡大阿福，2个胖娃娃。可能以前你们都不太擅长啊，就想希望你们看，根据这个主题，能不能你们都发挥好。我觉得跟我以前画一些卡通人物或者是一些人物啊，差不多，但是呢，还是比较有难度。不过我觉得应该没有问题。我们这里是所有的图案，所有的命题我们都可以做好，不管是新图案还是老图案，熟悉的不熟悉都可以做好。并不是中间镂空的，而且它有颜色的话，你看上去会比较分明一些。这颜色一样，不知道能不能画出来。头发什么的细节挺多的，挺难画的，是吧？糖画艺人依然采取了画鲤鱼时用的手法，先用糖片做点儿，在上面交画出娃娃的五官。但是他并没有完全采取大阿福原本的图案，而是进行了改造，让形象更适合自己的风格。就画了2个阿福娃娃，并且1分多钟就画好了。这次在速度上可是明显超过了糖画艺人。是画完了吗？画完了，画完了。刚才那个画很像。对，已经画好了，画好了。这次咱们怎么这么快呢？上次咱们在那个公园那边好像是比那个糖画艺人要慢的。对对对对对，因为咱们对机器整体的性能进行了调整，它速度会比之前更快。很快，糖画艺人的2个阿福娃娃也画好了，但是在取糖画的时候却有点不顺。师傅，咱们这个更难取了，是吗？对，因为现在下雨呢，所以这个板是潮，然后还特别凉。再有这个刮片的这个脸呢，它是面积特别大，而且很薄，它就很就不好写。中间是裂掉了。对，中间那块是裂开了。那怎么办？能起来吗？这个如果起不来呢，就只能重新做一个了。温度低，但是太很还好了，有一点裂，有一点裂痕。对对对。糖画艺人遇到的困难却没有在糖画机那边发生，因为糖画机采用的是专门制造的铝板，糖比较不会粘在上面，即使天气潮湿也不会造成影响。还好艺人的糖画整体还算完整，这2个阿福是一张笑脸，更加生动，而糖画机画的阿福则保持了传统阿福圆滚滚的形象。那么咱们的现场观众会投给哪一边呢？我们还是以糖果为票，看看两边各会得到几颗糖果。我们现在就开始吧。好，可以了。经过投票，两边各得了10颗糖果，打成了平手。还是那个民间艺人画的比较切合吧，它的内部的那个线条，还有这个技术的面部的处理，特别的那个真切感觉。我觉得就是你看它这两幅相对比来说的话，这个艺人画的这一幅呢，它细节非常分明。然后这个就是可能这个相对来说，就是我认为就会比较就是稍微的空洞一些。能不能投谁？
刚刚投了机器这边。机器这边、啊、为什么呢？因为刚才看那个图比较来说，机器那边和刚才那个图比较像，而且机器这边相对于来说快一点，更切题一点、嗯、对，更切题一点。我艺人这边呢，虽然手艺不错，但是它的时间比较久，而且与温度有关系，如果起不好的话，刚才就有出了一点小意外。现场观众对两边的糖画各有所爱，没有分出高下。那么我们再来进行第二轮的比赛，这一次依然是命题比赛。这次呢，我们的命题的主题是中国的汉字，我们选择的四个字呢是福禄寿喜，看谁能把这四个字写的既能认出来又有糖画这种艺术的风格。哎，您这个不像是汉字儿啊，福禄寿喜。要把这个汉字写到这个灯笼上，因为这样更有这个传统的这种韵味。写汉字不是唐画艺人的强项，但是他却巧妙地把画与汉字相结合。多年的画唐画经历，让唐画艺人累积了很多表现手法，而且运用灵活。研发团队却没有多少画唐画经验。这样能够设计并画出更让路人喜欢的唐画吗？对于机器来说，咱们写这个汉字不算难吗？这个算比较简单的，因为进那个字体啊，基本上属于线条组成的，而它的机器呢，画线条来说，它是相对来说容易一些的。唐画机画的福禄寿喜，采取了标准的字体镂空设计，而且成品个头很大，看起来一目了然，非常容易辨认。对于唐画机来说，画这样横平竖直的汉字正好是他的强项，很快就画好了。而唐画艺人那边却只完成了一半。艺人这次不光设计了灯笼，还利用线绳设计了垂坠的效果，福禄寿喜变成了四个挂起的大红灯笼。两边的作品风格真是迥然不同，那么现场观众会投给哪边呢？咱们先拿一个啊。分一下，分一下，分一下。这边是机器的。咱们这个是糖画艺人的那个投票，一共得到了六枚糖。然后机器这边呢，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您这边得到十二张票，有出您的意料吗？嗯，有点出乎意料，是吧？有点出乎。那咱就问问那些观众，看看他怎么会投这边，好吧？行，好，刚刚。第一轮投的是人那边的，我第一轮投的是这边人这边的，然后现在投的是机器的。为什么要改呢？因为你看，我觉得这个机器的话，它的那个线条它会比较流畅，然后看上去就给人一种就是完美的那种感觉。然后就是它这边呢，虽然说就是它的很有创意，但是我觉得它可能就是人画的话，它掌握不好那个糖量，所以它在有的地方它就融合在一起的比较多，所以我比较喜欢这样就是干净一些。艺人的那个形象做出来比较好，但是机器这边线条好，比较容易认出来。对，比较容易认出来。艺人写的字比较饱满，然后就是感觉他在写的时候就有种那种像写毛笔字的那种感觉，更加传统，更加就是有传统的那种韵味。经过了两轮比赛，唐画机目前暂时领先。接着我们就来进行最后一场，这一次记者决定不再限制主题，让两边各自发挥，拿出自己的看家本领，看看哪一队能赢得更多支持。我看咱今天下午的年轻人也是比较多的，所以我准备选一些比较有创新的，大家年轻人比较喜欢的一些图案，比较潮流的一些。比较潮流一些。
除了让谈话更迎合现场观众，工作人员还让现场观众亲自体验操作谈话机，加强他们的参与感，以此来提高人气。金牛座，金牛座不是你的星座吗？我是天蝎的，是的。以前见过星座的谈话吗？没见过，以前手工的那种，都是十二生肖什么的，感觉比较传统。然后这个感觉特别独特，第一次见。挺喜欢的。来，其他人要星座吗？没有人要星座吗？我们俩共享一个吧。工作人员用年轻人喜欢的星座图案迎合了现场观众的喜好，那么谈话艺人那一边又会画出什么样的作品呢？师傅，您画这么多了啊、画了四幅了，您现在画的第五幅是个龙是吧？对对对。您这次主题我看应该算是十二生肖是吗？对，这就是传统谈话最常用的一些图案啊，平时大家出去消费者也是特别容易点特别喜欢的这些图案。十二生肖来对抗十二星座，这在人气上还真不容易区分。不过从绘画效果上来看，谈话艺人真是拿出了看家本领，画出的龙、凤、蛇等动物结构非常复杂，但却活灵活现，很有民俗风味。而谈话机的星座图案相对就比较简单，风格是他最擅长的可爱卡通的风格。除了星座，谈话机还做了年轻人流行的网络图案。这次图案是谈话艺人很常画的，因此速度也非常快。但是由于天气持续下雨，要取下复杂的图案就更加困难，一不留神脆弱的谈话就破掉了，只好再加以修补，或多或少影响了谈话的美观。随着时间流逝，两队完成了自己的作品，这样传统与潮流的对抗，谁更能得到参与观众的喜爱呢？一个一个，一两个，一两个，来来一个，来好，再一个一个，来二三四。那个谈话艺人，咱们这边得到了十二颗糖，谈话机这边得到了十四颗糖，等于咱们这边比那边相比，略微略胜一筹，嗯，对吧？这个结果你觉得怎么样？还可以吧。最关键是我们选的图案呢是比较新颖的一些十二星座类的一些啊，他们都是他们自己点名要的，都是自己喜欢的一些图案。我觉得这个机器呢，它做的你像那个蜡烛还有那个星座的，就比较现代吧。你像可以送给女朋友什么的，代表爱情。好。你是打算要拿一个作为女朋友？啊，就那个蜡烛。觉得这个机器它干净卫生，然后又有一些时尚的元素在里面，然后最重要的是可以自己参与，然后特别有成就感。江吉勇研发的智能糖化机借鉴了雕刻机的工作原理，加入了独特的熔糖器和堵糖杆技术，同时研发了自主的控制面板，实现了糖化的绘画过程，并且能够进行智能化操作，不需要任何画糖画经验就能够画出想要的糖画作品。不过他的绘画功力比起糖画高手还是有一些差距。发明人所发明的智能糖画机很巧妙地把民间艺术和现代技术结合在一起，把雕刻机的雕刻头换成了糖料的浸洗装置，今后在两方面可以做一些改进。一方面是糖料罐的温度应该可以可控，这样的话可以使糖化机的工作时间可以更长。另一方面糖料的喷头流量最好能控制一下，这样的话线条粗细可控，我们糖化的艺术表现力。今天的节目到这就结束了，如果观众朋友有什么好的想法和发明要告诉我们，赶快登录我爱发明的官方网站还有新浪微博。今天也再一次感谢科学顾问彭老师来到演播室参与这期节目，谢谢朋友们的收看，欢迎继续关注我们科教频道的其他内容。
这是一台高精度智能水刀，是怎样的技术使它拥有一双巧手，又是怎样设计使它无比精准细致？敬请收看《崴发明激流利刃》。一道细如钢针的水流却可以削断砖石，切穿钢铁，一套精密的控制机构就能够雕出花纹，做出图案。这是一台高精度智能水刀，是怎样的技术使它拥有一双巧手，又是怎样设计使它无比精准细致？敬请收看《崴发明激流利刃》。